吃吗？啊，我的还今天还没来。等一下啊，等一下就来。男生喂玉兔，喂玉兔吃面。哇，好甜蜜哦。男生吃什么？好啊。你喜欢吃的虾子。我喜欢吃虾子。虾。哇，都是因为虾子我才认识的耶。对啊。沾他的鼻子。讲到电话响，开始看电话，电话响，出去外面接电话。好。来，小姐吧。玉兔问他，你觉得我男朋友怎么样？你觉得他怎么样？还蛮体贴的吧？我觉得。而且我觉得他都不吝啬，他都不会想说，就是在朋友面前他不敢给我吃东西什么的。我觉得他这样很大方，就是是这样是很好啊。可是我觉得他有点怪怪的，怪怪的为什么？长太高吗？不是，但不是，因为他根本就不高，好不好？他在我心里，不是啊，就是我觉得你确定他？你觉得他是很专情的人吗？你们交往多久啊？已经三天了。才三天，你都了哪能了解这个人多少啊？就是就一见钟情，感觉就很棒。不知道，我觉得以我直觉，我会就是觉得你要小心点。啊？为什么？不知道，我觉得他很奇怪。他很奇怪。嗯。怎么说？还不是你喜欢他吗？是我怎么喜欢他啊？对啊，不然呢？就真的是一种直觉，就是他很奇怪。我跟你讲，女生直觉很准，就你要相信我。但是你不能靠个直觉就评断一个人吧？是没错，可是你才跟他认识三天而已。就是我觉得准的话，应该是女朋友看最准。我觉得别人应该看都不准吧？不是啊，可是因为你现在喜欢他，所以你会觉得他是好样子。可是重点是，你会不知道他到底背着你是在干嘛。你觉得他能干嘛？我觉得他不是能干嘛，不懂，因为感觉他刚才跟我讲话有点没有那么震惊，所以我会觉得就是感觉他好像会花花的，没有那么震惊。怎么说？就是我不知道哎，就没有那么震惊，对，就是可能会比较轻浮一点，就是跟女生这样子聊天。我觉得你是第一次看到他，我觉得你又不了解他，我觉得不能这样说他。哎呦，我不知道，我觉得反正你要我就是讲，就是你要小心这个男生。那如果刚见面，你为什么那么讨厌他？就是因为他行为很奇怪。还是你觉得他看起来很帅，感觉出来就比较花心？不是啊，你这样看起来就很奇怪，而且你知道。不是，他刚才就是可能找我拍照或什么之类的，我觉得想说还好，可是他却就是比较贴近，贴近，对啊，就是可能比较近，然后我就会觉得，就是那你如果你看他对你的朋友都这样，他是不是去外面对别的其他女生也会这样子？你跟他讲说，你不要臭美好吗？你大家都喜欢你。我觉得不要觉得说自己好，然后就觉得大家都喜欢你。我当然不可能这样讲啊。你不要。现在都觉得大家都喜欢你，好不好？我觉得你虽然是雅虎搜寻的标榜，但是我觉得这样子，他其实可能只是想说跟我朋友拍拍照，我觉得他也没有意思说，就是对你要有什么意思吧？你以为大家都喜欢你吗？觉得要喜欢你吗？不是啊，可是他。同事的恐怖打电呢即将到来，错过抱着你后悔一辈子啊！男生回去，两个就不讲话。倩倩，我有事想要问。什么事？你说。你刚刚是不是有跟他拍照？刚刚是有跟同事拍照。拍照？嗯。有啊。我可以看一下你手机。男生，你要一直说是同事找你拍的。
然后一直要靠近，然后是红是主动拉你过去，跟他拍的那么近，不是是他拉我过去拍的，我，对呀、啊，是你吧？明明就是你，这真的是他，你现在知道相信他不相信我的意思？是你叫我勾你的肩呢，这样看起来比较好。你说你要放相簿可以充人气，你说你要放在相簿上充人气的，是你说你要跟我拍照的，没有，为什么要诬赖我？对啊，我们第一次见面为什么要这样害我？是你要为什么害我们吵架吧？我跟你讲，他真的是他自己要找我去拍照。立特，你说。红师，我真的看错你了，怪他，你怪红师。不是啊，真的就是他。不然我跟你讲，我没有必要跟你讲这些事情。如果他今天对你很好，我干嘛要这样跟你讲？真的很过分，我觉得你不要。我怎么可能喜欢他？有啊，男生说你刚刚就跟我讲说约我要出去。哇！而且你刚才问我说待会结束要跟你去喝咖啡。你真的这样跟他讲吗？我没有跟他讲。我怎么说话？就真的我没有跟他讲，我跟你讲是他约，我还跟他说不好。我说我觉得没有，因为他是说单独，可是我说没有你，我觉得不好，我还这样跟他讲。我觉得你朋友很奇怪，为什么还找不来我？渐渐，你说红师没想到你是这样的人，节目上装乖乖的也要被骗人。红师，我真的没想到你这样，我才没想到你这样的。所以你现在都相信他吗？开始骂。